丁明堂第一次穿上军装是整整70年前的事了。光阴流转，当年的一幕幕场景他至今依然记忆犹新。1945年5月15日夜，江苏省泰兴县城内早已被日军占领，城外13岁的丁明堂正隐蔽在一处稻田里，紧张地看着不远处的日军碉堡。日本鬼子日伪军是3里路一个碉堡炮台，所以我们是在日本鬼子的炮台底下走过来的，走过去的。因为在炮洞底下，他的视线探照灯他照不到，所以别的地方他那个探照灯如果你没有办法走的，所以我们是从这个稻田底里，从地里边爬到炮台底下，慢慢这么悄悄的走。因为我们是自愿的，所以吃多大的苦，我们也就自己认了。愿意干的事情。斗争，这位年轻人之所以能下这样的决心，是因为他永远无法忘记日本兵第一次闯进家里的那幅景象。我们正在吃饭，日本鬼子带着大洋狗大武士刀到我们家里来，问我奶奶，找我奶奶讲，你家的嘎嘎狗有没有？嘎嘎狗就是鸡，你家的嘎嘎狗有没有？就在这时候，日本鬼子把洋狗叫了，汪汪汪汪的叫，鸡都在这个床底下一家个飞出来了。飞出来了之后，日本鬼子用他的这个靴子挑起了一个板凳，一家伙扎到我们吃饭的那个狗盆里边。这是我第一次见到日本鬼子的残暴，第一次受恐吓。我奶奶的妹妹小姑妈吧，被日本鬼子强奸过。经过9天的艰苦奔波，丁明堂终于到达了目的地。接待站的人不要我，他说你年龄太小，初中公学要16岁。我谎报了14、15岁吧，我说14、15岁吧，我说虚实恐怕是15了吧。这个他说你不想。另外一个就是你人没有枪高，你当兵，不行，到苏中公校岁数又小，你回去吧。这个时候我哭得苦苦的哀求，我说我从家里跑出来的，家在地震区，我说这是第三次跑出来，我说再叫我回去，我说我不能回去了，父母就非要把我打死不可。禁不住丁明堂的一再恳求，学校的工作人员介绍他前往新四军下属的苏中文工团，成了一名文工团员。那么现在我记得当时我这个在连的党文化教员教的第一首歌是那个你是灯塔，
你是灯塔，照耀着黎明前的海洋。你是灯塔，照耀着黎明前的海洋。你是舵手，掌握着航行的方向。1950年10月，新中国成立1周年，丁明堂所在的部队接到了上级的调动命令，他们从南京出发，一路北上。门关车就是拉煤的那个车，称门关车。车的这个龙头上面架了机关枪。我们大小兵全部在车厢里边，一点不准暴露。从上海一直开到沈阳，到了沈阳，管不了不讲。同志们，现在在这儿短停10分钟。凡是免役、大役不管干部的、战士的，拿到就是随传。丁明堂和战友们心中充满了猜测，他们并不知道这趟神秘的列车究竟要开往哪里。时，丁明堂在部队中担任文化干事，负责宣传、后勤等工作。1个月后，他所在的部队在朝鲜北部的长津湖地区驻扎了下来。丁明堂隐隐地感觉到一场恶战即将在这里爆发，因为在前方等待着他们的就是美军的王牌部队——海军陆战一师。海军陆战一师可称得上是美国的骄傲，他参加过太平洋战役中的瓜岛和冲绳等最艰苦的战斗，曾与日军精锐浴血奋战，且一路所向披靡。他的实力究竟有多强，丁明堂并不清楚，直到有一天他看见了空中呼啸而过的飞机。敌人发现我们之后，30多架飞机从早到晚连锁轰炸。飞机轰炸的时候，这个呼吸很困难，就是我送伤病院去之前，呼吸很困难。轰炸了之后，最后是牺牲这个。伤亡300多人，当时就是说，凡是很能煮的领导，当时我在团里当文化干事，政治处的主任交给我的任务，他说你把这一部分还是能煮的，你全部带走，送到野战医院。
野战医院距离阵地有数百公里远，丁明堂带着伤员们开始了艰苦的跋涉。这一路，丁明堂和战友们连续几天没吃没喝。比饥饿更可怕的是严寒。朝鲜的冬天连当地人都难以忍受，更别提来自中国南方的丁明堂了。送到那个地方之后，我的脚冻坏了，主要是肘脚。肘脚为什么冻得那么不冻？到了那个卫生营之后啊，部队这同志们冷，他们搞的这个木材啊什么烤火，我冻得不行了，我烤火了，这一烤把这个腿。烤了化脓了，后来这个回国的时候，这个腿呀、啊、是用那个石膏把脚后跟烂掉了，后来慢慢又长起来。那么现在这个腿呢，现在是残废。11月27日，长津湖一带普降大雪，气温下降到-40多度。猛烈冲击，就是毛主席的像就这样倒下去了。后来这个故事呢，听到这个九兵团的司令员宋思能向毛主席汇报的时候回来，他讲了这么一个感人深动的战士的这个故事。听说毛主席感动了，没有说这话来。在朝鲜，通过这个故事，我们在朝鲜战场上牺牲也好，吃多少苦也好，说实在的，我们没有任何怨言，只有一个想法，就是祖国人民知道我们在朝鲜战场上不很英勇，不很顽强，为祖国争了光，为祖国人民争了气，我们也就高兴了，没有什么想法。经常回到宫里来，有的同志，特别是小朋友们，你们怕死吗？我说这个话没有办法回答，顾不上想。我在50年代的时候，我是当初中学学生会的文艺部长。丁明堂同志呢，是当初这个解放军政治干校的俱乐部的文艺指导员。我们在那个年代呢，我们因为搞联欢啊、搞活动啊，联系的比较多。
这样我们就相互认识了。他这一看到他，你看小提琴也会，手风琴也会，啊，这个后来呢，他又在镇干校俱乐部里面去跟着那个主任学钢琴。那么当时我就觉得，哎呦，这个丁明堂还是挺有才的。在抗美援朝期间，丁明堂作为部队的宣传干事，编写过许多鼓舞士气的歌曲，在部队中广为传唱。美国鬼子最怕的是什么武器？和我们面对面，他最怕的武器，他是手雷弹。手雷弹它短距离爆炸威力很大，他没有办法防啊。另外，在朝鲜战场上，当时我们的主要任务是，要打美国鬼子的这个，还有美军伪军的这个坦克，打他的坦克。因为这个坦克，我们在国内基本上战场上没有打到过这么一个铁家伙。后来，当时我们的这个。有这个大坦克，我们自己没有这个武器，是苏联的苏式手榴，这个苏式手榴威力是很大的，近距离能把敌人的坦克炸坏。啊，主要的是要炸坏的，主要炸他的履带，这个履带一炸坏了，他就没有办法前进了。所以这个当时这个我们的任务就是打坦克。这个时候就是我在朝鲜战场为了鼓舞部队士气写的第一首歌，就是反坦克手雷歌。反坦克手榴准备好，对准敌坦克向前打，轰隆的一声开了花，炸的坦克哗啦啦。或许正是凭借着志愿军战士这种无畏的勇气和必胜的信念，经过十天惨烈的血战，1950年12月6日，美军撤离了战场，长津湖战役宣告结束。这场战役是中国军队对西方国家军队在主要战役中的第一次胜利。这场战役及时扭转了朝鲜战争的大局。他的逃跑是这样的，坦克他开不走了，那个路挤得不得了，都堵死了，没路了，就是下了坦克人走啊，步行了，就这个，基本上是这个意思了。嗯，仓皇出逃，嗯，仓皇出逃，我们一直是，我跟和我的部队一直是追到韩城。直到战役结束后，丁明堂才听人说起，在这场战役中，他所在的20军出现了中国人民志愿军入朝作战以来的第一位特等功臣和特级战斗英雄，他叫杨根思。让丁明堂没有想到的是，这位英雄还是他江苏泰兴的老乡。在朝鲜战场下起雨里，和美国陆战一师激烈交战的时候，他守在一个山头，最后一个他带了一个排，这个排最后都牺牲了，还撑下他底下跟他的一个同学员，后来他还是告诉同学员下山，你回去给营首长报告，这样我杨根是在这个阵地就在，这个同学员走了。最后美国鬼子第八次冲到这个山头的时候，杨根是抱起了一包炸药包，和美国鬼子在这个小山头上同归于尽了。为了胜利，向我开炮！
这是电影《英雄儿女》中最令人动容的片段。有人说，王成的原型之一就是杨根思。这种说法真实与否，我们已无从考证。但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他们都是志愿军战士精神的缩影。长津湖战役结束后，丁明堂来到了杨根思牺牲的地方，看着战场的地形，回忆起自己亲历的战火硝烟，丁明堂百感交集。在下级狱里，我是负责掩埋这个牺牲的历史的。杨根思这个部队有一个岩从山顶上一直冲到山脚下，碰上美国鬼子的三挺重机关枪火力点，你说还有能活的吗？这种惨更加激发了我们的战斗意志，不怕牺牲，舍身为正义，豪气与世存，祖国山河壮，高歌为。这个我这个作品选里面写了一个缅怀战斗英雄杨根思，写了一篇长篇文章，这个是中国社会报吧，当时生了一个想法，我要把这个女排夺取夺冠的这个事迹，从全国的报纸上收集了几十首歌颂女排夺取冠军的，我把它想编一成书。那么这本书呢，就是叫《中国女排之歌》，用了两年时间。收集了歌颂雷锋的诗词和歌曲，最后这两本书也出来了。如今84岁的丁明堂已是儿孙绕膝，丁明堂常常把战斗英雄的故事讲给儿子听，他的儿子又讲给他的孙子听。丁明堂说，自己在部队里的一生没有停止过寻找英雄，这些故事一直都在鼓励着他，令他终身难忘。